在生产过程当中，我们有时候会发现这里面有原料渗出，那就说明这个膜片里面的膜片被击穿或者磨损。那么我们现在就要观看这个膜片。好，我们先关掉，控制柜打开，关 F11为 A 计量泵的电机，关掉，然后把 A 原料泵的气放掉。